理想新车提回家以后，第一件事情不是贴车窗膜，也不是装作业脚垫，有一个地方的异响问题，理想车主们一定要提前注意了。首先，我们来到前排，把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调，然后我们来到后排，可以看到在主副驾驶的座椅下方各有一个空调出风口，它这个原厂是没有做任何保护的，缝隙非常大，而且和地板是一个齐平状态的。像我们后排乘客脚底的沙石，还有小朋友的玩具零食，一旦滚入这个出风管道里面，就会产生一响异味。想把它清理出来，要把整个地板拆掉，又费时又费地。所以我们新车提回家这款冲锋保护罩一定要给它安排上。它背后的话采用的都是无痕胶、撕掉背胶，直接往里卡就可以了，有效避免杂物进入，同时不影响正常出风。有需要的理想车友，我把链接放在视频左下角了。